12月13号，大概是1礼拜之前吧，北京这边疫情就开始大爆发了。因为也是那会儿开始解封的，对吧？然后就传说这个药很难买了，尤其就是退烧药、感冒药、咳嗽药这些。待会儿我找一药店去看看。九仙桥路，现在是晚上8、9点钟。按说平时肯定车水马龙这块儿，那现在显然没什么车了。外卖师傅这会儿最忙了，正好找一药店去看一看。哎，你好，有咳嗽糖浆吗？小孩的咳嗽糖浆啊？什么样啊？这种跟这种，哦，只有小孩的。哦，口服液。其他的什么抗原没有，感冒药没有，退烧药没有。对。哦，大概什么时候能到啊？不清楚，没准儿了。没准儿。那个什么川贝枇杷露也没有，那些都没有。西瓜霜润喉片有吗？没有，就金嗓子。哦，有金嗓子。那行，您给来2盒金嗓子吧。不需要果维康吗？刚过了。果维康不需要了。把它扣点行。哎，好嘞，好嘞。扫码完成。多少钱一盒去13一盒。13一盒。哦。平时也13吧？都13。哦，固定的。谢谢您啊。满大街真是没人呀。不过现在这周已经挺好了，这几个饭馆啊、烟酒超市已经开门了。就在上一周全面解封之前，这些还全是关的状态。这家是药店，药店关门了。这个烤翅也关门了，扛不住了，商铺出售。辉煌烤翅，好在这边饭馆陆陆续续开始正常营业了。北京这边现在大面积阳性，有多大呢？就是你在自己家屋里都能听见四周的隔壁邻居在那咳嗽，然后发烧的就是反正朋友圈里全是发烧的。但同时这些又都开了，就给人一种感觉，这个城市正在顽强的和病毒做斗争。虽然病毒在这猖狂肆虐，但该开的都给你陆陆续续开起来。发小群里，哥们儿这药没少买，可以。已经是固安还能挨上边的药了，都奔固安去买去了。北京这儿确实没有药。给我来个金嗓子，没给他买，我就买了2盒，给他1盒，没给你买。不过我买2盒呢，再给你1盒就中了。